欢迎来到明星新闻中国渠道，点击订阅频道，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赵丽颖造型翻车，抹胸长裙被吐槽像裹床单，全网看懵了。赵丽颖虽然演技好，颜值高，唯一的缺陷就是身材不够高挑，可以说她是典型的身高不够，颜值来凑。近日，赵丽颖亮相浪琴表的新品发布活动，身穿一条白色印花抹胸长裙引发热议。网友不解发问：姐姐，这是没有衣服穿了吗？双引号，厉害，床单都能当礼服了。赵丽颖本想穿抹胸长裙秀一把身材，无奈身材撑不起就算了，令人尴尬的是她这身印花裙的花纹看起来感觉和家里的床单一样。赵丽颖往那一站，虽然颜值气质温婉动人，但是人们第一时间看到的不是她的脸蛋，而是她那像裹床单的裙子，确实有几分尴尬。赵丽颖这裙子还是大品牌的高定款，可是这样的设计似乎不太符合东方人的审美。难怪网友说，就这样的裙子的话，我们都是设计师。赵丽颖作为华语娱乐圈中坚力量之一，近几年可谓是光芒万丈。无论是在电视剧里的表演深度，还是在商业代言、红毯活动中的表现力，都持续受到观众与媒体的高度关注。然而，明星光环之下的每一个公开露面，往往也意味着舆论的放大镜。这一次，赵丽颖在某国际品牌活动上的一身造型再次登上热搜，只不过这次不是因为惊艳四座的时尚表达，而是因为造型翻车引发的争议。抹胸长裙被吐槽像裹床单，引发全网热议。从网友曝光的现场图来看，赵丽颖此次选择了一条品牌高定的抹胸长裙，售价近4万元人民币，整体风格以极简主义为主。裙身为白色缎面材质，线条柔和，长及地面。然而，这种原本应该凸显气质与身形的设计，却在赵丽颖身上显得有些平庸甚至奇怪。不少网友表示，这裙子像极了酒店的床单。造型师在搞事情吧？赵丽颖的脸撑起了一切，但造型真的很减分。可以说，舆论两极分化，支持者强调她的五官依旧抗打，气质再现，而批评者则聚焦于裙装设计对身材的遮掩和整体造型的失败。事实上，这样的讨论并非空穴来风。在当晚的活动中，赵丽颖并未有过多的肢体动作与动态展示，整个状态略显拘谨。不少媒体拍下的动图显示，她在走红毯时小心翼翼，似乎对裙装不甚满意，也或许是担心走光或不适感加剧了不自然。原本应该是一场轻松自如、风姿绰约的时尚亮相，却因为裙装问题让赵丽颖显得不够自信，也不够放松。更重要的是，这样的造型并未凸显她本身的优势，高挑的比例、柔和的肩颈线条以及一贯清冷自信的气质。而在社交媒体平台上，相关话题迅速冲上热搜，赵丽颖裹床单造型一时间成为热门关键词。部分粉丝表达了失望，认为赵丽颖此次造型团队的选择存在失误，未能根据她的个人特点做出最佳搭配。同时，也有时尚评论人指出，这种极简的风格虽然在 T 台上很高定，但在现实活动场合中极易变得无神甚至廉价，尤其是在镜头聚焦之下，任何褶皱、剪裁不到位都会被无限放大。赵丽颖的这身裙装恰好落入了这个时尚陷阱。不过，另一方面也有不少网友为赵丽颖打抱不平，他们认为一次造型翻车不应被无限放大，毕竟造型选择背后往往是团队协作的结果，并非演员本人能完全主导的决定。同时，从其他照片和现场视频来看，赵丽颖的脸部状态依然极佳，皮肤紧致，妆容清透，五官灵动，丝毫不显疲惫。从整体气质而言，她依旧稳重温婉，仪态大方，并没有所谓的状态崩坏问题。更有粉丝感慨，就算像裹床单，也是仙女用床单。气质这块赵丽颖从来没输过。双引号。值得一提的是，
赵丽颖近年来一直在尝试突破既有框架，无论是戏路上的多元化，还是造型上的挑战，从甜美系、宫廷风、英气风再到复古中式，她不止一次刷新大众的认知。这种愿意不断尝试、打破固有标签的勇气，本身就是一种魅力。即便这次尝试不够成功，也并不意味着她的审美退步了，而是一次对极简高级风格的试水未能达到预期效果。退一步说，公众对女明星造型的关注度往往高于男性同行，这是一个长期存在的双重标准。女明星们的每一次穿搭、发型、妆容都会被拿来细致评点，甚至放大讨论。而赵丽颖这样一位拥有庞大粉丝群和高国民度的女演员，她的任何公开亮相自然更难逃过大众与媒体的审视目光。但正如有理性的网友所言，她是演员，不是模特。偶尔一次造型不惊艳又怎样？我们更看重她在作品中的表现。这样的评论无疑为赵丽颖注入了更多支持与理性声量。在整个事件中，我们其实也看到了大众对美的多元理解。有人追求极致惊艳，有人欣赏克制优压，也有人乐于看到明星在时尚上的各种尝试。赵丽颖虽然这次被吐槽，但她依然展现了极强的职业素养，从容面对镜头，不因舆论波动情绪，淡定优雅地完成整个活动流程。这恰恰是她身为公众人物、身为顶流所具备的稳重与自信。最后，我们也希望观众能用更宽容的目光看待明星的造型选择。毕竟每一次亮相背后，都是无数次示意、搭配、排练与临场调整的结果，是团队通力合作的结晶。时尚不是一道对错题，它更像是一场不断试验与表达的过程。赵丽颖愿意在主流审美中寻找个性突破，哪怕有时会失手，但这种勇敢尝试的态度本身就是值得欣赏的品质。所以，如果你也是被这身床单造型惊了一下的观众，不妨带着一点幽默和一点理解看待这次翻车事件。赵丽颖不会因为一件裙子就失去她的光芒，她的演员之路仍在持续发光。而我们也期待她下一次华丽转身，用作品与风格再次征服大众。毕竟，真正的优雅不是一成不变的完美，而是在不断尝试中依旧坚定前行的底气和光芒。王一博带货力惊人 ，HH 全球代言官宣秒断货，门店却库存充足。内幕曝光，王一博代言 HH 品牌引爆销量狂潮，粉丝购买力惊人，订单如雪片般涌来，库存充足仍供不应求。这场明星与品牌的完美结合，不仅创造了商业奇迹，更展现了粉丝力量的无限可能。天哪，这次别说我没提醒你 ，HH 这个中高端户外品牌，官方宣布王一博做全球代言人那一瞬间，简直炸裂！你知道吗？刚刚走访一圈门店，看到那些压得整整齐齐的小票，真是瞠目结舌。那一沓沓账单堪称史诗级，啊呀呀，销量爆了！这还只是刚刚开始，具体情况都能用创新高来形容，越过天际都不为过了。一开始我还以为明星代言大多是挂名，谁知道这次王一博一出场，哈，简直像点燃了火药桶。每张订单最起码1000起步，粉丝的购买力简直能把天都撑裂。知道为什么？因为他的粉丝团不是普通粉丝，是那种认准他、永远支持他的超级铁粉。每次出手都像投币一样灵动，一抬手要的就是那份心动，那份震撼。再看看门店的数据，哎呀我的天呀，库存充足啊，根本不用担心断货。碾压的销售额已经让人倒抽一口凉气。这个品牌买一件就像买奶茶那么轻松，这就叫粉丝实力。说白了，真是全民狂欢。这不是普通粉丝能比的，简直是粉丝的狂欢节。我看摩托姐姐们那些忠实粉丝简直太棒啦，太给力。每一个订单都像一场小型的胜利，他们的购买力真是令人瞠目结舌。你知道吗？这次签约王一博，
品牌方没有一秒犹豫，签约决策很明智，真是见到明星就像挖到宝。他带货的能力绝对可以用堪比顶级主播来形容。每次他一发话，粉丝们似乎都在瞬间变身消费机器，物流系统都快赶不上他们的速度了。品牌的销售策略一下子变得火力十足，效果一目了然。而且这种合作模式，从市场反应看，绝对是赢在起跑线的剧本。明星自带话题热度，不仅让品牌瞬间火爆走红，还让销量喷山炮一样蹿升。王一博这一路走来，太优秀了。他的影响力不只是简单的流量，而是真正带动了周边的消费潮。我还要夸一句，摩托姐姐们虽说只是粉丝，却有着超级能打的号召力。每一笔订单都是一份信任、支持和热爱。这个行业就需要这样有温度和力量的粉丝群体，他们才是真正的无名英雄。HH 这次的签约可谓在行业里打了一场漂亮的翻身仗。从明星带货到粉丝疯狂买单，从库存充足到销售爆棚，这一切都不是偶然，是王一博那股光芒把整个市场点亮了。这个品牌只会越变越强，也让我们看到了明星与品牌的完美结合，能力与热情的双赢。王一博太厉害啦，永远支持他。让我们屏住呼吸，迎接这场粉丝狂欢加商业奇迹的盛宴吧。王一博再次以一种令人瞠目结舌的方式，向大众证明了他带货王的商业号召力。自从 Helly Hansen 官宣王一博成为其全球代言人以来，社交平台热度飙升，品牌词条霸榜热搜。而更令品牌与粉丝始料未及的是，代言官宣短1小时内，爆款同款已迅速售罄，电商平台几乎秒断货，在各大社区中抢不到同款售罄速度太快等关键词成为焦点。然而与之形成鲜明对比的是，线下门店的库存却依旧充足，甚至出现了抢线上嫌线下的反差状况。这背后究竟透露出品牌怎样的营销逻辑与王一博不可忽视的市场统治力？众所周知，王一博不仅是娱乐圈的顶流代表，更是在多元赛道上屡创商业奇迹的现象级人物。从时尚、运动、科技到生活方式类品牌，他的代言几乎没有失败案例。而这一次 HH 选择王一博作为全球代言人，其实并非一次简单的流量赌注，而是一次精密筹谋的品效合一战略部署。HH 作为拥有近150年历史的挪威户外品牌，一直以专业性和实用性见长，其在欧美市场早已占据高端户外的一席之地。然而在中国，它的受众一直局限在中产户外群体，品牌辨识度远不及其他主流运动品牌。而王一博的代言恰好成为了 HH 破圈的核心杠杆。从社交舆情反馈来看， HH 在官宣王一博的前后，紧密配合了一整套年轻化、公寓引爆策略。首先是在视觉内容方面，代言人海报采用剪影加北欧自然景观为背景的融合设计，传达出王一博本人的清冷、孤高、坚韧特质，精准贴合 HH 极地挑战者的品牌精神。其次是在短视频平台上，由粉丝自发发起的王一博 HH 同款挑战、北欧氛围感穿搭等 UGC 内容迅速出圈，极大地刺激了普通消费者的好奇心与购买欲。而 HH 内部供应链的反应速度，也直接决定了这场爆发是否能形成有效转化。不过，值得深究的是，为何线上迅速断货，而线下门店却库存充足？不少业内人士指出，这很可能是品牌策略性控货的一部分，通过制造限量紧缺感，激发用户的抢购心理，形成社交稀缺性的二次传播效应。毕竟在这个买不到比买到更值钱的消费环境中，断货所带来的流量曝光甚至可能超过实际销售利润。而一旦话题热度累积到一定临界点，线下门店库存即可被顺势清空，实现 O2O 联动，从流量到变现的闭环就此完成。HH 这一套打法其实非常高明。
王一博之所以能被称作品牌价值的放大器，关键不仅仅在于他的影响力广泛，更在于他的粉丝群体对消费行为的响应极其积极。他的粉丝以年轻女性为主，同时具备相当的购买力与时尚敏感度。HH 借助王一博打开的是非专业户外人群的大门，这部分消费者过去对该品牌或许没有认知基础，但因为王一博穿了，便开始主动了解并尝试购买。这种消费路径的建立，意味着 HH 成功触达了过去无法接触的增量市场。而品牌在借力流量后能否长线运营，关键就在于如何把偶像效应转化为产品记忆，进而完成品牌印象的转移。另一方面，王一博本人也在这次代言中展现了不俗的审美协同力。在宣传视频与拍摄物料中，他将冷峻、功能性极简、户外三者融合得恰到好处，甚至让不少时尚博主惊叹，原来户外穿搭也能这么有范儿。这背后的核心在于王一博本身就是一个极具视觉表达力的艺人。相比带货型流量仅靠喊口号引导下单的粗放方式，王一博更多是用自身形象去生活化演绎产品，并潜移默化地塑造品牌氛围。他不言说，单凭画面、造型、氛围感就能形成极强的感知输出。此外，不少粉丝在社交媒体上分享了线下门店的购物体验，从试穿、服务到货品展示，HH 整体呈现出了相对高水准的国际品牌气质，这无疑也帮助品牌在短期流量中建立起了初步的信任感。很多消费者在晒出王一博同款之后，更愿意带动身边人前往门店体验，从而促进了品牌口碑的真实落地。这种流量反哺口碑，口碑再导流的正循环，才是品牌最终希望获得的稳增长。对于王一博而言，这次 HH 代言并非一次简单的曝光任务，更是其国际影响力布局中的一环。我们看到 HH 在全球多个社交平台同步官宣，并有意打造其为亚洲代言标杆，这预示着王一博不仅是在国内带货王，也正在悄然迈向全球商业人物的高位。而这种国际化的代言选择，也进一步反衬出其作为艺人商业审美与商业含金量的双重提升。在整个娱乐圈中，像王一博这样能稳定输出商业成绩的艺人，实属凤毛麟角。他从不以代言数量取胜，而是通过高精准、高契合度的品牌合作，实现每一次代言都成为现象级事件。HH 之于王一博，是一次品牌成长的阶段性验证。王一博之于 HH 是一次代言力极致释放的高光合作。我们可以看到，现今的娱乐产业与品牌商业早已深度融合，而偶像代言也不再是单纯的流量借用，而是一次次关于产品力、审美力、内容力、粉丝力、渠道力的综合较量。在这个过程里，王一博不仅用他个人的影响力带动了一家老牌品牌的年轻化革新，更在行业中提供了一个值得借鉴的代言范式。最后，写给每一位正在关注王一博的人，或许你是因为一张图而心动，也可能是因一段视频而种草，但不论是购买同款、打卡门店还是单纯围观，你都在参与着一个更大、更深远的品牌进化过程。王一博带来的从不是单一的爆点，而是一次次关于审美、品质与信任的革新。在浮躁与短暂的时代里，他用行动告诉我们，真正有力量的流量，不是转瞬即逝的风，而是能穿越周期、改变产业的事。而你我，正是这股势的见证者与参与者。感谢您观看视频。如果您觉得本时事通讯有用，请不要忘记点赞、评论和订阅。祝您生活愉快，充满活力。再见。